卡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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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大家好。我是开了美颜吗？现在没开美颜。我刚刚跟我爸爸妈妈他们一起，对，对啊，因为我提前回来了，本来我怕来不及，就是然后所以定的8:30，本来想说就是8点嘛，然后后来就想想，那就哎提前回来了，那就提前开播了，这样可以播会儿。哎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哎，也不是，才见过，才见过，我长了个痘痘，嗯，你们可以听到音乐吗？这是我昨天刚就是淘到的新歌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今天我妈突然，哎，也是很神奇。其实我妈，我其实长这么大还没过过生日，就是没家里没有人过我生日。然后今天突然，我妈昨天前两天，我妈突然说，哎，给你过生日，不用了吧？这整那么客气，这么久没过过，你突然给我过生日，我觉得也挺奇怪的。然后后来就突然就说来过一个吧，过一个吧。然后今天就给我过了一个，哎呀，也没说过生日吧，就反正就是我们温州这边是什么吃，就是我们不就是每年出去吃酒啊什么，就我们这边说吃酒，就是白酒席的我们是。然后呢，我们白酒席的时候呢，就是他给我弄了个蛋糕，就大概这样子，对对对，对。对，之前没给我过过，然后今天这次又给我过了一下，开心吗？说实话，那个感觉有点怪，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理解，可能你们可能理解不太到那个感觉，很奇怪。太长了吗？今天收到红包了吗？收到了，但是我给我侄子也拿了一点红包。对，你们今天，哎，你们没有收到我的红包吗？我也给你们红包了呀，对吧？
我准备，哎，唱个什么歌呢？音色很硬。指纹好不好？好吧，唱指纹吧。我想知道这个为什么，它为什么没有办法翻转呢？只能让正正。哎，可以了。嗯，找到我要的谱子。哎呦，等一下啊。弄下谱的。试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想一下这个是怎么降那个的。稍等一下，我想一下，这就有点太久没回来了。现在可以听到我声音吗？我刚刚再练一下那个。我们变成一对差点缘分，装成朋友少点天分，坦然不是每个人都能。我们结成半糖果的天真，没了天真选择孤身，以为成熟需要不诚恳，你也不承认自己会失衡，坚持这分寸却又依赖着余温，旋转几轮变成我们深刻的指纹，留在哎，这个核心应该不是这个吧？旋转几轮变成我们深刻的指纹。等一下，我感觉这个不是，我感觉这个核心不对。等一下，稍等我一下，副歌。哎，不对啊，我感觉。
哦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来啊！宣传奇轮变成我们深刻的指纹，留在每个爱过的人心房里交温。爱过几番，恨过几轮，越仔细越疼，疼疼，哎，越仔细越疼。哎，是 DM 还是 D 啊？越仔细越疼。哦，越仔细越疼。等了多久，忍过青春，却憎恨别人奋不顾身。哦，小黄哦，黄一博是吧？嗯，黄一博来了是吧？你看呢？嘿嘿嘿，干哈呢？搁那儿？大家现在可以听到我声音吗？OK OK， 黄一博还在吗？他走了吧？卡吗？大家是不是有点卡呀？现在大家觉得卡吗？不卡是吧？好的，好的。生日快乐！哇，谢谢！哇，你生日了，我真的好感动。大哥，怎么一脸你好卡呀，大哥？OK， 完蛋了。哇，你这个人真的好卡呀，怎么会这么卡呀？我现在还卡吗？哇塞，你真的好卡！我现在卡不卡吧？你就说。我不知道。我现在不卡，对不对？哎，谁卡？谁卡？我卡吗？哎，你们说我卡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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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是兄弟，这怎么把脸我脸能打开吗？我能脸我能露脸吗？你脸在哪里？你让大家看你脸呢，大哥。不是他怎么还那个？他这他妈投票，他投票有拉踩，说你更喜欢哪位嘉宾的发言？你先挂一下，然后我再给你连上来，你就连那个你打视频，你知道怎么打视频吗？ Oh. 就是打视频，你能明白怎么挂的还这么快？然后我的天哪，大哥你在哪里？你在？我在我家。我的天哪，有家了！哎呀，有家了！你别装，你之前不是来过吗？ Oh, 你装什么？你到底装什么啊，兄弟？好帅，有家了！来，这样。今天你生日，我给你炫一个。对了，哥。Oh, damn！ 没了。好帅啊，哥哥！没了，没了。在心中了，兄弟。真的。兄弟，你真的生日快乐！哎，你今天是多少？21岁，对不对？没错。对，你要是再大两岁，你就跟我一样大了。哎，大一岁。我再大两岁应该也不是跟你一样大，因为那个时候你应该比我又大两岁。真的吗？按理来说应该是这样。这个世界太神奇了。我的天，哎，我跟你说，我看着你的剧长大的，你以为 ？Really？ 我看着你的选秀长大的，兄弟。我看着你长大的，开玩笑。我看着你选秀长大的，兄弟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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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好好好好，那你、哎、开玩笑，我看你长大了。
你什么时候结束？我还得陪他们会儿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当然没有让你就是不陪他们来陪我，我知道没有那么重要。不好意思，刚才喝多了打个嗝。但是呢，但是我问个问题啊，就是算了，我不问了，我觉得不能再说了。有些话就是话到于此，好吧？你在说什么呀，大哥？就很多东西他没有办法，就是讲你讲的话，你就说多了，有些东西就如说，可能说了。咱们要不睡会儿？我不用睡，我不用睡，不用睡。救命啊！我的天哪，你怎么这么嗨啊，大哥？好了好了好了，那我祝完你生日快乐，我就先撤了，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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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在心中啊，在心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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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那个对你懂的吧，我想说的东西大家应该都懂吧。好，我一会儿就来找你，再见大哥。好好好好好，我知道了知道了知道了。你知道我家在哪吧？知道知道了。你知道我家在哪吧？我知道我知道。哦，好好好好 OK 没问题。来，你家是在那个没事没事，你说，你只管说。这个互联网就是无人区，你懂吗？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等我吧等我吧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我没想到他直接就给我可以的。我们俩怎么认识？我俩就是个阴差阳错，你知道吗？他关注了微博，我关注他微博，他私信了我，我私信了他，他加了我微信，我加了他微信，我俩就认识了。啊，我初中的时候就知道他，对，没想到跟我们大明星，我们竟然，我们，我认识大明星，我认，后知后觉我认识大明星，您能知道吗？我认识大明星，哎呀我的天！我之前看他的时候，他还是个蓝头，把他现在是黑毛。最近成功了，咱们就是说呀，兄弟，你说是不是啊？等一下，想听什么？听听虎哥的歌吧。最近大家有看吗？你说对，是我最不爽的就是我，没想到我们会成为好朋友。现在爱你是我，听你是我，就算有没也是我，多幸运有像你这样的朋友。专属我们的独行的，下辈子够不够？我还想要像你这样的朋友。嘿，擦，啊！嗨，小鱼，嘿嘿。相信有人温柔懂你和黑色幽默。我喜欢周杰伦，你却说歌王是陶喆，意见不合。孤立无援时刻，还是你找我。隔壁爱你远离的，哎呦，这个绕啊。听说你爱的漂亮姐姐疯狂迷恋我，你比恋爱功课，就算全世界不要你的时候，身后还有我。
开始到最是我错，对是我最不爽你就是我，没想到我们会成为好朋友，现在爱你是我听你是我，就算肉麻也是我，多幸运有像你这样的朋友，时光偷走遇见转折一从来错过，四季悲观就像坐车，哎呦天哪，不好意思，我有点绕不过来了。换一首啊，还想听什么？遗憾是吗？我唱的不好。就不遗憾，有什么好遗憾，几乎提起你的姓名谈笑我也可以，想到曾经在一起争吵欢笑都发自内心，爱情不止一种定义，错过了也不遗憾，只要是好答案，别回头看，回头太难，你要变得勇敢，这一辈子我欠你，如果来生还可能继续，再用尽一生找寻你在哪里。你好不好吗？我很好啊，你们呢？有点低了。紧吗？怎么这个鞭炮声音这么大呀？嗯，是不是还那么爱迟到？熬夜工作又睡不好。哎，为什么这样？我自己来吧。是不是不是还那么爱迟到？熬夜工作又睡不好。等你完成。时候都怪我
高，没有把你照顾好。骄傲是脆弱的外表，最怕我的心你不要。能不能继续对我哭，对我笑，对我好，继续让我为你想，为你疯，陪你老，你好不好？好想知道，别急着把回忆都丢掉，我只需要你在身边陪我吵陪我闹，别用离开叫我失去的人最重要，别说你曾经爱过最可惜回不到那一秒，你好不好？刚喝吃喝的那个牛奶真太难受了。还有什么想听的吗？听这个吗？好久没唱了，其实。你在左边，我紧靠右，第一张照片不太敢亲密的，属于我们俩的脸庞太天真了，苹果一样的甜的羞涩，太多感触已不同了，世界变了还是我改变了，夹在书本这相册，滑落的照片让我变沉默，太久太久，是否过了太久，忘了忘了开始怎开始的，喝醉了小河边唱着歌，永远爱你是我说过，没有没有再没谁能拥有像你像我，哭和笑都懂得再触摸，我心底藏了好久那最柔软的角落。再来一个，你在我眼前，这个我可能前面不会，我只会唱这里。也不愿始终告别，已经忘了你的名字。就在这座寂静西市，哎妈，不太会唱。已经忘了你的名字。就在这座寂静心事，怎么还有你的样子被保留？哎，这个我唱的也不好。有什么要听的吗？
说爱你吗？听一下，我的世界只有我的世界。我有听你们写的那首歌，对，是我睡醒，因为我还没刷，就我们还没那个时候，我是先打开那个微信，然后后来孔哥突然给我发了这个，然后就啊，然后点开一看，哦，谢谢你们，谢谢谢谢，谢谢谢谢。苏州河吗？嗯，爱只是爱，伟大的爱情到头来也只是爱，比空境的深处谁也不曾存在，追怀追怀还逃不过了置身事外，偶遇而来互相依赖，河上的船儿总不能永不离开，蜿蜒的泡影到底离不开人山与人海，无奈浪淘一浪又无奈浪淘一浪又一浪，也不过只是一碗失望。哎呦，都是鼻涕。我唱着妈妈唱过的歌谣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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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如果可以，我想和你。如果可以，我想和你回到那天相遇，让时间停止那一场雨，只想拥抱你，你在身边的证据，闻你的呼吸，一眨眼，一瞬间，说好你就是永远。怎么先炽热的却先变冷了，慢热的却停不了，还在沸腾着，看时光任性快跑，随意就转折，慢冷的人啊，会自我折磨，冲动的人向来听不见挽留，这世界大得让你很难不旅游，浪漫让你温柔，也让你脆弱人
哎，老徐有首歌挺好听的，把它听过没有？老徐有首歌我非常喜欢，其实，因为也是我非常喜欢作词老师写的。这首歌的名字叫《模仿》，大家听过吗？哎，是模仿吗？对。啊，要 V， 完了，我这个号没有 VIP， 我看行不行啊？不是他，我这个号没有 VIP， 主要是。这首歌好听，写的太好了，这首歌。这个真写太好了，真写太好了。生了生了，你想模仿月光，想模仿月光，挂在你肩上。心你噩梦作椅满心飘扬却模仿成路灯，哎，弹错了，想模仿月光我在你肩上唤醒你噩梦作椅满心飘扬，想模仿成路灯默默的守望，被期待的安慰跟废话一样，是这么唱的啊？感觉不太对呢，我感觉我弹错了，换个音色，等一下。换个音色，这音色不好听。想模仿月光挂在你肩上唤醒你噩梦座椅满心飘扬，就模仿成路灯默默的守望，不被期待的安慰跟废话一样，想模仿曙光是一个方向，让你看前方那里明媚晴朗，却模仿成影子跟在了身后，只能捡起你的后面不会了，后面真不会了，后面不会了，后面不会了，总有些惊奇的际遇。哎，这很低的，对呀。
总有些惊奇的际遇，比方说当我遇见你，你那双温柔剔透的眼睛出现在我梦里。最近很喜欢这首歌，写得太好了，写得好，但我不会唱，其实我可能跟着哼哼我还行。我是这路上没名字的人，我没有新闻，没有人评论，没有人评论，要拼尽所有换得普通的剧本，曲折辗转不过陌生陌生。我是离开小镇上的人，是苦笑着吃过饭的人，是赶路的人，是养家的人，是城市背景的无声。我不过想亲手触摸弯过腰的每一刻，等石头的脚印是不是值得，这哽咽若你也相同，就是同路的朋友，而所有点点滴滴却平凡普通。
我试一下这首歌，这里我会唱。我不过想亲手触摸弯过腰的每一刻，留下的石头的脚印是不是值得。再一遍，嗯，我不过想亲手啊，我不过想亲手触摸弯过腰的每一刻，留下的石头的脚印是不是值得。这哽咽若你也相同，就是同路的朋友，是所有顶天立地平凡普通的。哎，唱得不好的。这首歌叫《无名的人》。无名的人啊，我敬你一杯酒，敬你的沉默和每一声怒吼，请你弯着腰向山谷口处走，头顶苍穹努力的生活。你来自你南方的，来自粗糙的双手，你站在楼宇的奇迹，可你又退缩。我来自于北方，来自于不一回首，背后有告别的路口，温暖每个日落。当家乡入冬的时候，列车到站以后，小时候的风在吹过，回忆起单纯的快乐，在熟悉的街头，有人会用所有的温柔喊出你的名字。离家的人啊，我敬你一杯酒，请你的沉默和每一声怒吼，请你弯着腰向山湾高处走。唱起那写的第一首情歌，每天都想可以快点牵到他拉他的手。还有什么想听的歌啊，朋友们？当家乡入冬的时候，列车等着到站以后，嗯，风在吹过，
回忆起当真的快乐，喊出你的名字。等一下啊，却无法掩埋歉疚，怎么唱情歌我们唱到眼睛都红了，怎么我哭了，因为懂得寂寞寂寞了，怎么唱情歌我们唱到眼睛都红了，当家乡入冬的时候，也找到了以后。不是大家，咱们别光唱歌呀，咱们聊会儿天儿啊。喝口水，没水。咱们聊会儿天啊。我可以去倒杯水吗？哎呀，算了算了，我不喝了。不是，
这衣服是我那个。找不到那个，找不到，找不到水。吃蛋糕了，今天我妈，哎呀，就是突然说给我过了个生日，然后突然给我过生日。我真的我从来没过过生日，在家里面我从来没有，真的从来没有。以前他们都不在身边，对。哎，你们有收压岁钱吗？有吗？放首歌听听啊，这么干干巴巴的。我没收多少，哎呦。哦，收了挺多的，我给了琪琪500块钱，可可爱。他说啊，我说给你钱要不要？他说啊要，然后给完钱之后啊，不理我了。真的初一初二有拜年吗？有啊有啊，就刚是这样的，我们是这样，就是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样，就我们家是这边，就是我们温州这边是这样，每家亲戚就是什么比如我家要摆一桌酒席，请什么我们家里人所有人都要来，然后呢他们家摆一家酒席我们要去，然后是我们定在啊初几初几初几这样子，然后就挨个的去家里面那个串门，相当于。啊，你们是这样吗？对，然后我们不是说都在家里的，放烟花了。我拍了点照片，然后打篮球的时候那个天巨好看，一定要给你看，等我。没看电影呢，还没看电影。有什么推荐电影吗？熊出没好看啊，熊出没是我必看的，我跟你说，但是我一定会就可能等它下来之后，你知道吗，就是你知道吗，就是熊出没这种我会怎么样，就是我会这样，就我之前其实前几部都全都看了，然后我会那种就是在我很哎呦很烦的时候，就是很无奈的时候，我就会把它翻出来看一下，你们能明白那个感觉吗？就巨治愈你，对吧？就也不是为了什么，就是为了看他一眼，你看到他我就开心，你能明白吗？真的，我只要看到熊大熊二，我看到光，我只要看到光头强，我就很开心，就对，就是那种感觉，就很治愈。就但是如果说要去电影院看，那又是另外一种感觉。对，我会把它存下来，就是放到那种我最难过的时候，我可能会看它。最近有和以前的朋友，其实我真没啥朋友，后来我发现翻遍了整个朋友圈那个朋友圈回来之后，发现有一个好朋友，呵呵，一个好朋友，就真正的好朋友，真正的好朋友，然后我们一起打篮球，然后我们一起来我家吃了年夜饭，但我还没去他家拜年，就准备去他家拜个年，准备其实也是。
上过路了，这次回来回到温州之后就开我爸的车开了一下。专辑今年我尽量在其实我也不太知道，因为是这样，哎呀，这个事就很尴尬，因为我想找的编剧老师呢，他档期有点满，没有时间给我编，可能要到三四月份，但是太晚了。所以我想办法该怎么办，我也不知道，得等年后再说了。对，这首歌好听吧？这首歌是我当时想推荐给你们的，这首歌叫《生命之名》，啊，是日语，但我不会读着。我想想办法怎么弄，但歌好听，我觉得好听啊，我自己会觉得好听的，其实，对。那我现在给大家再唱首歌呢，好吧？给大家唱首歌，然后我就差不多要下了，可以吗？好吗？大家还想听歌吗？这个我都看不到了。唱一首。哎，你说要不要唱《再约定见面的日子》？怎么样？哎，直播里面唱怎么样？你们觉得呢？怎么样？哎，这个提议可不可以？好不好？好吗？那我们就一起哦，会唱的一起唱哦。等一下，找下伴奏啊。再约定见面的日子，来啦，好吧。嗯，风轻吹着星星闪烁，我们手牵手。在只有你和我的时候，每一种颜色能够形容你多温暖，想把你留在我的小宇宙。下雨的时候也或白昼，我们一起走，说好谁都不能松开手，要记得彼此的笑容，分享每一次感动，你拼凑了我未完成的梦。
张开了双手，我拥抱着，为你点燃这束烟火。你和我和这一刻，到老了还记得，把时间定格你的轮廓，我唱着你轻轻附和。怎么我不牵手的时候，每一秒都心动。然后最后想再唱一首，突然想唱它了。等一下，看这边关灯什么效果？哦，你是看不到我，但是。也很清楚自己能力，跟月光在较劲，我拼命找话题，跟沉默气氛里高低，天气预报今晚有雨，却又突然天气，只是因为你，我与幸福的距离就差一个你，故事已准备继续，等你说一句愿意，路灯下靠背长椅，簇拥了一群甜蜜，你不透风的勇气，关于我爱你是一则官场的公开秘密，你的眼睛却又故意躲开我的肯定，下坡的石板阶梯，放回家家不是我故意，错过二三零，但绝不错过唯一的你们。做这种决定，就是你，只是你们。我们年后见，我们2023年再见，2024年希望大家可以天天开心，然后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然后祝我自己生日快乐，然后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可以财源广进，好不好？然后身体健康，然后大家一切都要开开心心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今天陪我过生日，拜拜，我们年后见，我们四旬见，我们新专辑见，好吗？拜拜，再见咯，拜拜，辛苦你们。